是巨资买的大蜘蛛。哎呀，好烫啊！哟！哇！哇塞！这个东西我挺纳闷的，为什么那么贵，而且还那么多人买？哎呦！耶！哎，给你弄点小料。小，不是吃这个吗？不是，我看人都吃这个。都尝尝呀，那总不能吃一点小屁股就不吃了。哎呦，这个老抢手了！我跟你说，我在海鲜店里我订了好几天，好多人买，不知道会什么让人买回去吃，我不太理解。其实，好吃吗？给你吃点精华的地方。多少钱呀？这个贵吧？看那样也不可能便宜，不便宜啊！来拿个剪刀。好，好吃吗？你要说贵那就好吃，贵了都好吃。金钱的味道是吧？哎呦，哎呀，这里头精华是不是在这里头呀？来，给你点小蘸料。好。哎，用你的小勺，你往镜头躲躲，感觉像是鸡蛋羹。还有这鲜，有什么不一样？就是你越贵越好吃。多少钱？啥味儿啊？你别管多少钱，你说说好不好吃？就是钱的味儿，就是鲜。让你吃白瞎了，啥味儿都想吃了。都脸上了吧？那我们是香，真好吃。